接下来请收看长老法语。各位善知识，天台寺教仪，刚刚开始讲五十，这个科判呢，就是第三正解释寺教仪的文字叫做释仪文。释仪文分三段，第一证明实教，现在是讲第一证明实教里面分两段，这两段的第一。就是略叙名义，略叙名义，简略的叙述五十八教的名义。这里又分三段：第一总释，第二别列，第三即前启后。先说这个总释之下啊，分别列出这个。五十八教的名义，总释的文字啊，就是天台智者大师以五十八教判示东流一代圣教，庆无不尽，这是总释，这已经讲过了。现在是讲第二别列，就是分别列出五十八教的名目。这里别列就分两段，第一五十，第二八教。现在是讲的别列的第一五十，五十的名目，第一华严时，第二入愿时，就是方等时，就是这个欧含时，第三方等时，第四般若时，第五法华涅槃时。这五十啊，上次就讲到法华时刚刚开始，五十就是把释迦牟尼佛说法49年呢、约他说法的次第啊，大概的把它分成怎么五个阶段，把佛所说的49年的法呀，约他说法的时间，大概分为这么一个五个阶段的说明。那么第一的华严时，就是释迦牟尼佛刚成佛的时候，在菩提树下为法身大士，为大菩萨们讲这个清净的佛的境界，这种的高深的境界呀，小圣根性的人是没有办法领会的。所以这个华严时直立大根这个小根小圣根性的人没有办法接受。那么因此之故啊，37日后才到波罗奈国入耶愿转四地法轮，那就是所谓第二入愿时。约他所说的教理说，就是四部欧含经，那也就叫做欧含时。这里叫做入愿时，其他地方例如教观纲中就写作欧含时，就是越这个所说的经啊，建立这个实名。那么这是完全为了声闻缘觉的小圣根性人说的啊，说四地法。那么经过这个欧含这一段时间的说法呀，小圣根性的人已经能够把三界内的见思惑断除了，能够了生死证到欧罗汉国了。
得到实在的离苦得乐的利益了。那么由此进一步啊，要这个小圣根性的人回小向大啊。所以第三说方等时，方等就是大圣，也叫做方广，就是说大圣法的这段时间啊。这个方等时所说的教典，例如《维摩经》《四义经》等，它主要啊就是谈篇直小探大包圆，谈和小圣偏真涅槃的这个小果之证，住在化神化成啊、所以喝止小果啊、赞叹大圣褒奖圆教，所以叫做探大包圆，赞叹大圣佛法的这个菩萨道的殊胜，褒奖究竟圆教的啊微妙的行证，所以叫做探大包圆。所以方等时所说的大圣佛法四教并谈，它的用意啊就是要谈遍直小探大包圆啊、那么小圣根性的人经过方等时的大圣佛法的学习熏习，已经能够发大心回小向大了，但是他的这个法执啊还是存在的，没有完全脱落，还有这个法的执着，所以第四要说般若经来洗涤他的这个执情啊、所以叫做荡涤疑情，他所有的法执的执着的情执要把它洗掉洗干净，所以第四才说般若时，佛法究竟的真理就在般若。那么经过般若的荡涤之后啊，他这个执着已经去掉了，知道一切众生皆有佛性，有佛性者皆可作佛，要懂得这个道理，那必定要法华的开显了，所以第五啊才说法华经啊、因为大圣的涅槃经里面所说的道理呀、跟这个法华经的内容相同的，所以因此智者大师就把这个法华跟涅槃合并起来，成为第五个说法的阶段的时间，那么因此称作法华涅槃时啊、那么现在正是讲到这个法华涅槃时的法华啊、那么讲到这个法华讲完了，然后再来讲这个涅槃。关于这个法华呀，就是《妙法莲华经》，上次已经讲了一部分啊、这里要先说明佛说法华的用意，就是因为小圣根性的人经过方等般若的学习呀、也不会有这个法执的执着了，那么要进一步要给他受记作佛呀，所以法华经就说这个开权显实啊、会三归一啊、开本显机，说这些道理啊、让这个小圣根性的人知道一切众生皆有佛性，有佛性者皆可作佛，人人皆能成佛，说明这个道理。所以佛成佛之后四十几年，最后啊才说这个法华经。佛说法华经的时间，按照经里面说41年，那么大概总是在释迦牟尼佛73、74岁的时候才讲了啊、平常说法华涅槃共7年啊、那么总是在73岁以后才讲法华经的，那么最后7年呢讲法华涅槃。这个法华经流传到中国有三种译本，上次就讲到这个三种译本当中啊意义还没有完全讲完。法华经最早翻译的在我们中国历史上就是西晋时代啊，三国以后就是两晋了，西晋东晋，西晋时代的竺法护法师啊，就敦煌菩萨翻译法华经，他的题目叫做《正法华经》，有10卷27品84000多字。但他的翻译的文字比较难懂，很艰涩，读起来很困难。
一直到东晋时代，北方的五胡十六国，五胡十六国里面其中有一个瑶秦，秦国呢简别不是父秦啊，国族姓瑶，所以叫做瑶秦。瑶秦时代有西岳来的修持国来的这个鸠摩罗什法师，鸠摩罗什法师在中国佛教里面翻译是旧义时代的代表者啊，是四大家之一。鸠摩罗什法师翻译的《法华经》就叫做《妙法莲华经》，有七卷，28品，文字有69000多字，这部《法华经》的文字最好了，不但是文字优美啊，义理周圆。那么比起任何的翻译，他的翻译都要好得多。举个例子说，前第一次翻译的这个正法华经跟鸠摩罗什翻译的法华经的文字把它比较起来，那相差太远了。而且鸠摩罗什法师翻译的时候啊，他的译场里面的那些高僧大德啊，文字优美的那些高僧多得很啊，有鸠摩罗什座下就有10则4绝啊，10位很了不起的弟子，其中有4位当时称他叫做四圣，也叫做四绝。这个四绝里面有三照法师、三瑞法师，都是很了不起的。还有像这个道僧啊，顽石点头的那个道僧道勇，这就是所谓四绝了。当时翻译《法华经》的时候，这些大德都在场，督着论文的工作啊，帮助这个文字的这个美化。举个例子说，鸠摩罗什法师翻译这个《法华经》的时候啊，因为前面已经有人翻译了，必定要把原来第一次翻译的本子对照起来啊。那么文字比较不理想的，应当要怎么样子改进？当时提出来给大家讨论啊。例如当时翻到这个五白弟子受具品，佛为富罗罗尼多罗尼子受具的时候那一段啊，在旧译的法华经里面他有2句话，就是说当时等到这个富罗罗成佛的时候啊，人间跟天上是可以彼此互相见到、互相来往的，不像我们现在天见不到人，人能见天。而那个时候彼此可以互相来往，可是这个旧译的法华经里面呢，它写作天见人，人见天，天上的人能看到人间的人，人间的人也能看到天上的人，天见人，人见天，有这么2句话。当时鸠摩罗什法师提出来，哎，叫那些大德们看看，他的原意天见人，人见天，那这个没错，印度梵文就是这样，没有错。但是用我们中文来写啊，这样子实在是觉得好像跟小孩子讲话啊，跟幼稚园讲话一样，不雅了，这个文字不雅啊。当时鸠摩罗什自己不下断语，就问那些弟子们说，哎，你们看看这2句话我们应当要怎么样子来表达呀，文字优雅啊，读起来啊使人生欢喜心，应当怎么写啊。那个僧瑞法师不假思索，随口就来，那应当是写作人天交接，两德相见，这不就很好吗？人天交接，两德相见，来代替这个天见人，人见天，这个文字多好啊。哎，人天交接，彼此可以来往，两德相见，彼此都可以见得到，跟那个天见人，人见天的文字比较起来，那好多了，好得不得了啊。所以这个鸠摩罗什法师的翻译，他所有译出来的经论呢、特别流通，就是这个原因。他有这么多的大弟子，都是大文学家，文字非常好，所以他的翻译啊都不是他自己来下断语，先给弟子们大家去研究，因为他们都是中国人呢、僧瑞法师僧照法师他们都是中国人，对中文呢、有相当的研究的，
所以他这个经过鸠摩罗什法师一说，他说这个文字应当怎么写啊？以中文怎么写比较优雅呀？所以这个深锐法师那真是锐己了，那么真是有智慧，随口就来啊、那是不是可以写作人天交界两的相见啊？鸠摩罗什法师说对，这就对了，这个文字最优雅。就此就定下来。你看古代翻译啊，每一句佛经都是经过这样子细心斟酌才定下来才写下来的，不是那么简单的事情。所以我们现在看经看起来哦好容易哦啊，如果是我们哇啦哇啦一直念下去觉得很容易，你们想到古代的人翻译多困难啊，多辛苦啊，为了这么两句话他要动尽脑筋啊，要征求大家的意见啊，采取这个最好的文句啊才把它写上去。所以这个法华经经过鸠摩罗什法师翻译之后流传那么广，原因在这里，全部都是这样子下功夫的，不止这两句啊，我只是随便举出这么两句啊来做参考而已。由此可以知道当时翻译法华经的那种殊胜的异常的情况啊，那可想而知了。那么鸠摩罗什翻译出来之后啊，还有第三次的翻译，到了隋朝，上次就讲到这个隋朝了。隋朝有个达摩几多、谢那举多这两位法师合并起来，共同再翻译《法华经》，它的题目就叫做《天平妙法莲华经》。妙法莲华经的题目跟鸠摩罗什翻译的完全一样，只是加“天平”两个字。他的意思是说，鸠摩罗什法师翻译的是很好，不过有部分呢他略掉了，梵文里面原来是有的啊，应当把它补足才对啊，他的看法是这样子。所以有第三次的翻译，那么这个也是一样做七卷，有些也做八卷的，文字啊比鸠摩罗什的稍微多一点，有71000多字，多了2000多字。就是按照罗氏翻译的有些是增加的啊，这个鸠摩罗什翻译的《法华经要朝译品》里面呢，后边没有这个迦摄尊者的问答啊，没有这个身盲喻，生来就眼睛看不到的这个身盲的比喻，鸠摩罗什翻译的没有。天平妙法莲华经认为梵文里面有，把它补上这段文。这两位法师的这个中文也是很好了，写的情况也不错啊，这是第一。第二，在五白弟子受具品里面添加了一个入海取宝的比喻，入海取宝的比喻，这个比喻啊鸠摩罗什翻译的没有，他把它补上，这是第二。第三，法师品，鸠摩罗什的法师品那改作啊药王如来品，改作药王如来品，品目不一样，而后边增加一个宝盖王子啊、跟这个善盖王子、善盖太子的故事，这段文在鸠摩罗什翻译的是没有的，把它补上，这是第三。第四就是有一种不同，鸠摩罗什翻译的这个陀罗尼瓶啊，那些咒通通都是翻字不翻音，念起来还是翻音，把那些咒通通翻作中文，通通翻作中文的跟显教的文字一样，可以看得懂，这种情况不一样。第五种啊，品目的次序排的不一样，鸠摩罗什翻译的这个熟类品啊是在第21品，在中间，可是随意啊把这一品搬到最后，搬到第27品。鸠摩罗什翻译的有28品，它为什么变成27品呢？并不是少一品，而是把有2品把它合并起来，就是见宝他品啊，后边又提婆达多品。鸠摩罗什翻译的是把它分开，见宝他品跟提婆达多品，提婆达多，而随意啊就把这2品合并起来，只有见宝他品，见宝他品，没有提婆达多品。并不是没有这个文字，而是附在这个的鉴宝塔瓶的后边了，没有另外分啊提婆达多瓶，那么因此它就变成27瓶啊。
正是品目的次序不一样啊。那么鸠摩罗什翻译的二十八品，他把这个犍宝他品跟这个提婆达多品合并起来，就成为二十七品了。舍利品本来在第二十一，他把它搬到最后第二十七品了，这一点不同。论天品，只有前面之外还加一个，就是观世音菩萨普门品的那个句颂：“世尊妙相句，我今重问彼以下的句颂，一直到拂去海无量誓归因顶礼。”这一段的句颂啊，鸠摩罗什翻译的没有，只有长文没有句颂，随意啊认为原文有句颂，把它翻成这个句颂，所以这个重颂啊，后人把它补上，从随意的本子揭露下来，补上鸠摩罗什的翻译啊的译本。而前面三段的添加的文字啊，后人研究啊，认为在《法华经》里面，这三段文字可以略掉，无关紧要。这三段文字就是生盲喻啊、入海取宝的比喻啊、宝盖王子善盖王太子的这个法供养事啊。他说这三段文字啊，在《法华经》的用这个原意里面呢，是无关紧要的，可以略掉，可以不必。所以后人还是流通鸠摩罗什翻译的，不流通随意的。随意的文字鸠摩罗什原来有的他完全照抄，一个字也没有增加，只是增加这几段的文字啊，跟这个品目的调整不同，其他没有增加什么。那么这样看起来，虽然有天品法华经他认为比较周足，可是后人还是不流通这本，还是流通鸠摩罗什翻译的，只是把随意的法华经里面的普门品颂啊重颂把它补上去，补上这个鸠摩罗什译本里面，这样子流通下来，一直到现在一千几百年就是这样子，没有改变。所以智者大师的法华文句里面呢，普门品的注解没有重颂，另外有观音经译疏也是没有重颂，因为那个时候根本就没有重颂了，后人呢经过隋朝翻译出来以后，后人才补上去的。智者大师没有看到隋朝翻译的天品法华经，因为智者大师在隋朝开方十七年就往生了，就入灭了，就是西晋的597年。隋朝达摩举多、谢那举多两位法师翻译天品法华经的时间呢，是在隋朝隋文帝的仁寿元年。仁寿元年呢，就是西晋的601年，那个时候智者大师已经入灭四年了，翻译天品法华经的时候，智者大师已经入灭四年了，所以这个隋朝翻译的法华经呢，智者大师没看到，所以他的著作里面呢没有表示意见，就是因为他没看到。普门品的重颂是后人补的，很可能到了宋朝，因为宋朝的尊师大师啊，就是慈云忏竹，他有普门品重颂的注解，普门品重颂的注解，而注解里面的序啊，他有说明，他说智者大师的书里面文句里面没有解释，因为那个时候没有这个重颂，后人补足啊，认为这个重颂是有需要的，才把它补上，但是古注没有，后来研究的人没有参考资料，所以慈云忏竹啊才把它补上解释。那么由此可见呢，这个重颂补上鸠摩罗什译本里面去啊，那必定是在宋朝或者是唐朝那个时候，以前是没有的。这是说明这个法华经的翻译啊，虽然有三种译本，还是流通鸠摩罗什第二次翻译的本子，因为他的文字太优美太好了。鸠摩罗什法师翻译的经文不但是法华经那么流通，我们每天读诵的阿弥陀经啊，还有金刚经都是鸠摩罗什翻译的。尤其金刚经啊，有六种译本当中还是流通鸠摩罗什翻译的，这很特别了，其他翻译的不见得文字就差呀。
也有蛮不错的，但是比起鸠摩罗什的翻译要好啊、要差的差一点，还是鸠摩罗什的文字最好。后人认为这个《金刚经》里面呢，后边有一段文字，鸠摩罗什翻译的漏掉了，可能是抄的时候抄写的时候漏掉脱漏了。后人呢是根据这个原魏北魏时代的这个徒弟刘志的一本的《金刚经》，把它揭露下来，补上鸠摩罗什翻译的，就是现在我们念的《金刚经》。各位可能是念的时候都是哇啦哇啦一直念过去，没有注意啊。有一段文呐、跟鸠摩罗什翻译的文字不一样，啊，你回去把它翻开来看看，后边有怎么几句话？而是慧命须菩提，有慧命须菩提那一段，加慧命两个字。你看这个《金刚经》，鸠摩罗什翻译的，对于须菩提的称呼啊，都是长老，啊，长老须菩提。可是这里不是称长老，称慧命，智慧的慧，称慧命须菩提，而是慧命须菩提白佛言，啊，这一段文呢、就是出在原为菩提留支翻译的。后人认为这段文原来是有的，可能当时翻译的时候抄写漏掉了。那么因此就根据原位翻译啊，把它补足。原位翻译本来就是儿时慧命须菩提，他不能把它改成长老啊，是按照原文把它补上。那么明明别人翻译的没有漏掉，他不流通别人翻译，还是流通鸠摩罗什翻译，这就是有特殊的原因呐、可见这个鸠摩罗什翻译的这个文字不但是优美啊，而这个鸠摩罗什法师对于我们中国人呢、也是特别有缘，与中国佛教特别有缘。所以一直到今天我们普通一般流通的经论呢，差不多都是鸠摩罗什法师翻译的，例如大智度论那么三论中的中论、百论、十二门论那么这些都是鸠摩罗什翻译的那么这是关于这个《法华经》的翻译的情况。翻译的情形有这么三种翻译，现在流通文字第二次翻译，鸠摩罗什法师翻译的本子有七卷、28品、69000多字。《法华经》翻译过来之后，经过天台智者大师的弘扬，依《法华经》修学的人太多了，很多人呢读诵《法华经》，或者是拜《法华经》，拜《法华经》一字一拜，把一部《法华经》拜完了，就有69000几百拜。那么从古以来拜法华经一字一拜的很多，所以另外宋朝这个四明尊者编有这个礼法华经仪，礼拜法华经的仪规仪轨啦，按照那个方式去拜法华经一字一拜，这是一种很好的修行方法。那么一直流传到今天，法华经都是非常普遍流通的，这是第二，说明这个《法华经》的翻译情况这都是普通的佛学常识了，不是什么高深理论，普通的佛学常识，学佛研究教理，这些应当要知道。现在第三，要说明《法华经》的这个题目的简单的意义，它的内容先说明它的简单意义，因为后边好多地方都跟《法华经》有关系，必定要先简单说明，这就属于理论方面的，都要稍微注意一点才能体会得到。关于《法华经》的题目《妙法莲华经》这五个字，妙法莲华是别题，经是通题，妙法是法，莲华是比喻。妙法就是指这部经里面所说的法至为微妙，在这一部经里面所说的法是什么法呢？智者大师说，就是十界十如之法，十法界十如是百界千如之法这些法都越三法妙来加以说明所谓心法、佛法、众生法，显示它的妙意，所以有通通都是很不可思议的境界，所以叫做妙，妙则不可思议也。说明这个《法华经》里面所说的前十、本机、十界熟、十如等法，都是自己微妙而不可思议的，所以叫做妙法。
妙是暂时为妙啊，显示经里所说的道理啊，真是不可思议，所以叫做妙啊。这赞叹这部经的法很微妙，叫做妙法。怎么样子微妙呢？这个道理直接说难懂，所以啊，用比喻，用比喻呀、啊，比较容易了解。所以《法华经》的比喻品说：“诸有智者，以比喻得解。”说有智慧的人，如果对佛法只说不能了解，用比方啊，他就能够了解；用比喻，相似的情况啊，拿出来比方，他就能够了解。比如说，哦，这个东西很白，怎么白呀、啊？你如果不了解那个白的颜色，举出一个白的颜色来做比方，比如说，哦，像血那么白，血白，血白，血是白的。可是我们台湾人不容易看到血，冬天下雪啊，我们这里看不到。你说血白，他又不懂啊，那你不妨跟他说，就像那个墙壁上啊，那个粉刷的这个白的墙壁一样的白，那么白。那举出相似的情况啊来说比方，让他了解这个法的真意。那么妙法的道理直说难解，所以用莲花来比喻啊。下面那个莲华呀，就是莲花，就是莲花啊。佛经里面往往用这个华来做花之用啊，所以莲华就是莲花，就是指的莲花。不过在我们中国呀，这个莲花是有两种的，一种啊只会开花，没有莲子的啊，这种我们平常称它叫做莲花。佛经里面所说的莲花呀，是指有莲子的那种莲花，就是莲花这个含苞没开的时候，里面就是有莲蕊莲座啊，花一开，里面的莲子就跟住就有了啊。那么花慢慢开，这个莲子就慢慢长大啊，等到花谢了，莲子也成熟了啊。这是指的在我们中国人习惯上文字写作荷花，如果在书本上写呀，习惯上有莲子的叫做荷花，只开花没有莲子的那个叫做莲花。而现在佛经里面所说的莲花是指有莲子的，有莲子啊，里面会结莲子的这种莲花，因为这种莲花才能做比方啊。这个莲花啊，它有三种意义，注意听啊。第一，为莲故花。莲为什么开花呀？它为了要使里面的莲子让它成熟啊。这个莲花是保护这个莲子的，为莲故花，这是第一。第二啊，花开莲现，莲苞的莲花一开开来，花一开了，里面莲子就看得到，有莲蓬啊，那个莲蓬，那么里面就有莲子，花一开，莲子就现出来，就能看得到，花开莲现。第二，花开莲现，莲花一开了，里面莲子也能看到，就在这个莲苞的莲蕊里面，莲座里面啊。第三，花落莲尘，这个莲花的花瓣呢、啊、花瓣久了它掉下来，花瓣掉下来就是莲子成熟了，这个莲座里面的这个莲子成熟了，所以花落莲尘，莲花落下来呀、啊、莲子就成熟了。所以莲花有这么一个三个阶段啊，为莲故花，花开莲现，花落莲尘，有这么三个阶段。这三个阶段呢，正好比方法华经里面两个阶段的意义，两种意义，每一种意义都有三段。就是法华经，智者大师把一部28品的法华经把它分成两个部门。前14品叫做开权显实，把过去40几年的权巧方便啊都把它开开，显出本有的真实的用意，花开莲现啊。那么这个所谓开权显实，就是指的这个第二。那么因为这个权实的道理，它也是一样有三个阶段，子曰进门呢，为实事前，
为了实现真实的道理，自设这个浅巧方便的说法，为了使众生都能证到实相的真理，都能成佛，所以为了实，才事全，才事设全巧方便，这是第一个阶段。那么这个经文的为实事全呢，正好拿莲花的为莲故花来比喻啊，用莲子来比这个实，用这个花来比那个全，莲花的花瓣比那个全，为实事全就是为莲故花。用为莲故花来比方那个为实事全，这是第一。第二啊，开权显实，等到法华会上众生根性成熟了，都可以学习成佛的法门了，所以把这过去四十几年所说的权巧方便之法呀，整个把它开开，使大家都能开始悟入佛之之见，显出这个诸法实相的道理，所以叫做开权显实。这就是莲花的第二个阶段，花开莲现，莲花开开了，莲子现出来了，那么就是比方这个开权显实的第二个阶段。第三，花落莲成呢，就是比方这个经门的废权立实，把过去权巧方便的说法都把它废掉，建立实相，建立实法。这个道理怎么讲呢？因为过去四十几年来呀，不曾说过一切众生都有佛性，都能成佛。在没有说《法华经》之前，就是在《大乘经》里面也说有众生有五种根性，有五种种性啊，所谓有定性声闻、定性缘觉、定性菩萨啊，那么还有不定性的众生啊，还有产提无佛性，把众生分为这五种性，唯识家里面就讲这五种种性。所以他说这个世界众生不增不减的原因啊，就是众生他有不成佛的啊，按照这个五种种性里面，只有一分半能成佛，三分半不能成佛。定性声闻他顶多是证阿罗汉果，他不回心，不回小向大，不能成佛。定性缘觉证到比之佛也是不成佛，这两种不能成佛了。一产提人断善根人不能成佛，善根断掉了不能成佛。那么这三类的根性不能成佛。不定性啊，大概把它约有一半能够修行成佛的，因为这个不定性碰到声闻法它就成为声闻，碰到菩萨法他就成为菩萨，如果碰到这个恶知识一产提，他会变成一产提，这个叫做不定性啊。如果按照这种说法，我们这些众生都是不定性啊，你们定了没有啊？我不敢说我定了啊，我们都是不定性。你碰到大乘佛法他就学大乘，碰到小乘佛法他学小乘，碰到外道他变成外道，所以我们这些众生都是不定性，没有一定的。这个不定性的众生，假定说有一半能够成佛，而菩萨根性都能成佛，菩萨这一份是一定成佛。那么因此以前四十几年所说的法呀，五种种性当中只有一分半能成佛，三分半不成佛。声闻缘觉这两种定性的跟一产提不成佛，菩萨一定成佛。不定性的众生大概有一半能成佛，所以因此啊，三分半不成佛，一分半能成佛。如果以这个说法来说呀，地藏菩萨就别想要成佛啦。为什么？他众生度尽方证菩提呀，因为度尽众生才成佛呀。这三分半的众生他就不能成佛，不能成佛，地藏菩萨永久是菩萨，很辛苦的事情。所以到了法华会上，佛就开权显实，废权立实，把过去的前法说哦，这五种种性三分半不成佛，到这个时候不行了，这个不对啊，整个把它去掉，就废权，把这个权法把它废掉。为什么要废掉啊？因为一切众生都有佛性，都能成佛，佛法最平等的，最平等的就是佛法，人人都能成佛。既然人人都能成佛，哪有三分半不成佛的啊？那么因此之故，到了法华会上，举手低头都能成佛，
啊，一切南无佛，借以重复道。你把《法华经》请出来看看，方便品里面的句诵说啊，如人善乱心，入一塔庙中，一切南无佛，借以重复道。过去就是在塔庙里善乱心念一声佛号，尚且能够成佛，何况有修行的人呢？有解有行的当然更能成佛了。那么说到《法华经》啊，地藏菩萨他才担子才轻了，因为一切众生都能成佛啊。既然一切众生都能成佛，他就有办法，就可以度啊。到了最后啊，他自己又可以成佛了哦。如果大家希望地藏菩萨快点成佛呀，那么大家要赶快修行，希望大家先成佛。我们如果没成佛，地藏菩萨别想要成佛了。有人会想，那我们跟地藏菩萨学好了。啊，我要等到地藏菩萨成佛了，我再成佛。那好了，地藏菩萨也没有办法成佛了，啊，都是题外之话。嗯，我们要了解《法华经》里面说的是一切众生都能成佛，最究竟的法，所以叫做废前立时。这就像这个莲花呀，花落莲成，莲子成就了。这是比全十二门的道理。啊，用这个莲花比全十二门，这个道理比较不容易了解啊。后面《法华经》的第十五品开始，红地涌出品，啊，跟这个如来受量品，就是开记贤本，说释迦牟尼佛呀，老早就成佛了，不是今生才成佛，成典界前就已经成佛，啊，所以这个后半段呢，就说明开记贤本。把现在方便的事情啊，说这是方便啊，实际上释迦牟尼佛是老早就成佛了，所以为莲故化，就是比方本门的从本垂基，释迦牟尼佛不是今生才成佛，他久远就成佛了。法华经受量品说得很清楚，他说我在成典界前就已经成佛了，今生成佛这是一种示现，为了度众生才来的，所以这是为莲故化，就是从本垂基，从本示现这个事迹，这一生成佛是示现的。所以这个《梵网经》里面说，我今来此世界八千凡，释迦牟尼佛他说我来这个世界成佛度众生啊八千次啊，这是第八千次啊，显示释迦牟尼佛老早成佛，不是现在才成佛，那还不是彻底的贤本。只有《法华经》说成典界前就成佛了，那才是真正的把本显出来，这就是从本随机，就是为莲故化，花开莲现，花开莲现就是开机显本，开机显本，把现在的事迹把开开来显出久远之前成典界前就成佛了。第三，花落莲成，就是废机立本，废机立本，把过去的方便事迹把它废掉了，我不是今生才成佛，久远界前老早就成佛了，这个道理《法华经如来受量品》里面说得非常详细的。所以如果明白这个道理，那么《法华经》必定要用莲花才能比方，这个妙法的法不用莲花没有办法表现这个全十本机两门的意义啊，这个全十机门也有三段啊，这个本机的本门也有三段，只有莲花才能比方，所以呀、要用莲花来比这部经的意义啊，所以叫做妙法莲法经啊。这是关于题目的要义，简单说到这里啊，下课。
佛教慈悲置业花莲分会端午佳节前夕启建大佛顶首楞严三昧法会，恭请法务指导僧众共同领众，日期6月16、17恭诵大佛顶首楞严经，6月18礼拜三昧水忏，消灾超荐点灯供水要供护身暨甘露施食，时间每日上午8:30开始，地点花莲中心，花莲市建国路160号，电话03831-1673，03831-1673，敬邀菩萨参与熏习，同沾法益，共沐福恩。佛教慈悲置业基金会台南分会2023年正式开启药师祈福灯，欢迎台南地区大德为重病者点一盏药师灯，敬请亲临分会登记，不受理电话网络报名，联络电话06271-6616，06271-6616或06271-6612，06271-6612，地点台南市永康区永大路2段345号。你打出去，我们那么落的，那个，唱个牛啊，那什么吃什么好听，吃什么好听。他们老觉得得到了支撑，一个落半个月了，你下来落这个吃就肉，你吃不消化，各种的。得到了支撑，给你，他是把稍微切的，他把多用小块，拍了的是把肉给你不用，都没什么支撑那么大个用的你呢。从这里那边就是你叫我身上去吧，这个支撑就通过他们有了用途的话是把当根据支撑下面你把他们打发时间啊，实际支撑那支撑的东方没两把时吧，所以平庸的马上点呗，那这些地方都Om Namah Shivaya Bala Sam Bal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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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Mahajata Sato Bima Bebe Gita Bada Dara Dara Sami Bala Vavo Gita Vom Bezo Om Namah Shivaya Bala Sam Bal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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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Mahajata Sato Bima Bebe Gita Bada Dara Dara Sami Bala Vavo Gita Vom Bezo Om Amar Gai Jala San Bara San Bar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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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Maha Jada Sato Bima Bebe Kata Bunda Dara Dara Samhita Ava Loi Kata Vong Bezo Om Amar Gai Jala San Bara San Bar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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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Maha Jada Sato Bima Bebe Kata Bunda Dara Dara Samhita Ava Loi Kata Vong Bezo Om Amagajala San Bala San Bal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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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Mahajada Sato Bima Bebe Gata Buddha Dara Dara Samhita Avalo Gata Vong Bezo Om Amagajala San Bala San Bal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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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Mahajada Sato Bima Bebe Gata Buddha Dara Dara Samhita Avalo Gata Vong Bezo Hwa人民弄些三足生白，三白三足生白，结巴结巴菜，你人生菜人生，你人生菜人生，三不。我们打发了地面人地方的地方有人地方的地方呢嘎巴忙着错作错作帮这边上面碰上的松了
出春节爬肉的时候用是做过水分没那么那个就是说春节出春就没见出春那么多大大的弄些没别出春节出春爬肉生猪就打猪春节春节节就了出春节公布现在用做做法就你们把这种条法来种啊这把这把种节生意做法就他把这把这种节搞完了这把就你们不要么子了，那么多了，你话了，你话了，他不要讲这些，你话了，就他妈的就不要听他的，他妈的就，这什么就不我这样要做做，我就，哎，这样吧，把路跑跑了这么些年，说不定就就他旅游吧，一把不米那么多些。其实我们冬天的下来就不搞事然后一直到这边你们邻里什么南疆是不是在身边还有的第二疆你们冬天讲两万南疆假期日一那是假期日一那年是几把手平庸发展没法上去得来讲那住民多了俺是嘎巴三斤嘛，恰巴家娃是老蛮光出事呗。俺是他们去拉的就不是，啊，那些地方嘎巴就不是，你自己都能啥把接送啊？别人得了送那么，怕把送去都没得了。地方接不就是，菜鱼么能不都把送往来讲，大大长节就对吧？他说他不干，但是你这多方是哪这的送啊？平庸七星，这样三种叫神级，什么多嘛呢？平庸南北差的，七种没的，七种没的，多不上阶级，光芒特别，就热了。七八大一点，告诉说他多几十块，啥当啊？南级。那么就是沙漠当这边娘子浪费钱的人生节啥都苦劲这什么国家没钱就是没讲过他家亲口出个不得不把这个因为嘎巴公爵这都给我这样中国人也马上都控制了所有经济嘎几个那这帮子话，因为这那个给了的话，上处进步没完的，因为一定都有所那么的呀。上些的话，你他把你别这样放的，一个那几把这把有什么做的的话，做话的就不叫他自己一做上去，你看我就把用都做的，就吃什么就把就没用，大的没用就没就把说。护生功德殊胜行，无边胜福皆回向，普愿成溺诸众生，速往无量光佛刹，十方三世一切佛，一切菩萨摩诃萨，摩诃般若波罗蜜。